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3月19号礼拜二，每个礼拜二固定都是我们杨贤英老师的单元哦。大家听了杨老师的一个专访都非常的有感感觉上讲的是日常生活当中非常细微琐碎的事情，可是这些细微琐碎的事情，如果你通了，你了解了，其实会对你的整个人的生活品质、环境，甚至你的心理都有很大的帮助啊。那么我们杨老师呢，他还有一个头衔就是作家丁认识这么多所谓的作家，我们杨老师算是多产他去年才出了一本书，我把冰箱变财库，今年马上出了第2本本书叫什么？钱滚钱的冰箱小财库那么这一本书跟上一本书相同的是什么？钱这个字，冰箱这2个字。那其他还有什么呢？杨老师早安。早，各位听众大家早。老师非常恭喜这么短的时间就第2本书跟冰箱跟钱有关的。对，就像丁讲的冰箱一样就是财一样因为其实上一本书很大一本，还有很多事情没有讲完，因为编辑就发现说很多人常常会问一些很多问题，那我就心里想说，上本我把冰箱变财库，我不是讲得很清楚吗？他说很多人就讲不清楚，还是没办法懂。比方说他会突然问你说，老师我买了一堆的什么什么菜那要怎么办？我买了什么什么那要怎么办？我就心里想说我不是在上本财库我把冰箱变财库这本书里面不是有写吗？还有我编辑说你是有写，可是你没有写的那么详细，而且太笼统的话人家记不住。我们上一本书是讲说你怎么样把冰箱的东西用3种法宝，比方说什么便利包，什么食材便利包啦，什么快煮便利包，那种方式让你很快的上菜。可是很多小细节没有讲到，所以他们还是不懂，就好像说像这个的菜怎么处理，那个菜怎么处理这样子，所以他们会希望说我在讲。那我想说我怎么每天讲有点像教科书，他们就想说老师你其实你本身没有那么严肃可是写起来写教科书人家会打瞌睡。那他说用我平常会讲话的口吻讲，那我平常讲蔬菜是怎么讲，我平常把他当朋友一样，就把他当拟人化，比方说他的个性是什么，他是什么样的人这样子你听了这个故事你会记住说那个什么菜他其实就是什么个性的人，所以我要怎么对付他，怎么处理他。当你有了这个故事的连结以后，你会看到那个菜你敢买，它就变成我们的小财宝。所以我们是冰箱的小财宝。他就说你没有处理之前它只是食材，可是我们经过上一本书放进去的方式跟处理的方法，即使再便宜的菜它就变成小财宝，用这种方式去写这本书。所以我这边列的是大概有30种，是我平常不是很特殊的，比方说像鲍鱼那些没有，我不会有这些菜就是不是很特殊的，可是我们平常在菜市场会碰到的，常常会碰到，可能是盛产的菜，是我自己常常几乎就是说在这个季节有碰到的话我会用到的菜，所以我会把这些菜拿来放到我的书里面，因为这些菜对大家都是有帮助的，没有很特别很特殊很怪异的菜这样子。没错，自己丁其实在去年老师要出这一本书之前我们就在聊嘛，然后老师稍微讲了他的 idea， 我说老师这个 idea 好，譬如说你知道我觉得我们人常有个惯性，假设丁去买菜，我一定经常只买那几样我习惯吃的我懂的菜，对，很多菜我是不会买的可是有时候你会很便宜很漂亮，你会想要买也不会处理，对不对？所以有的时候像这样子，我们去菜市场可能是我只想要买一把葱，怎么搞的，一个菜篮子的菜通通回来了。就算是你熟悉的菜，你可能就会买多了这样。所以很多时候我这边很多菜可能大家有时候不熟悉，可能有熟悉的，可是你要是知道的话，运用它就是我们是所谓的运用它是吃到完的结束的方式的话，你又会赚到，第一个是赚到省钱嘛，因为它会让你吃完嘛，那第二个就赚到健康嘛。所以我觉得这本书因为最主要是那个我讲的方式是不一样的讲法，不是说今天高丽菜拿回来以后你要怎么切，我不是用这种方法，我是用他是什么样的人这样子那种方式去讲他这样子。所以呢，我们老师第一个介绍的这个是黑木耳他怎么形容他呢？黑木耳是严重的暴露狂他不像冰箱同寝室的食材邻居那样入冰箱前要盖被包紧紧，或者先敷面膜保湿那么啰嗦。
黑木耳不用哦，它在入住冰箱之前呢，总交代我准备有的没有的，甚至连塑胶袋都不要。黑木耳冰在冰箱，他喜欢裸体躺着耍废。老师，这什么意思啊？我们这个黑木耳买回去，难道不用塑胶袋包起来吗？对，很多人我还是讲说，你黑木耳买回来，你就把它打开放冰箱里面，你会记不住。那我就说他的个性其实就是暴露狂。他就是你不要给我盖任何东西，我就是喜欢这样子裸体的。你有没有想到说你买青菜派，你一定会放塑胶袋嘛？不要，你不准给我放，我讨厌那些东西。所以买回来怎么办呢？因为他爱裸体的，而且他是全裸，而且他是很孤僻的，他不会像就是我不要情趣，我讨厌你，你跟我碰到一起我就觉得好恶心，黏哒哒的那样。他不要，他要稍微有点距离这样子。所以呢，我们买它回来以后，我就是直接把它放到一个，总是要给他一个，他是贵宾嘛。他让我们身体健康，他是黑色蔬菜嘛，总要让他好像就是有贵宾的仪式，所以我会准备一个小就是小铁盘。现在外面不是有卖铁盘吗？然后会上面架个网架哈，不要让他直接碰铁盘哈，然后就这样了，网架就当他的那好像是那个日光浴的一个器材，就把它放上面，就直接放冰箱里面。那他有交代哦，哈，他说因为他很懒，他说你要随时帮我翻身哦，哈，那我就好就没事，就打开冰箱就帮他翻一翻身，就是今天他躺上面，然后可能我过一下子，可能过了半天，我把它翻成背面躺这样子，背面晒太阳的方式，这样子的方法就可以保存它一辈子不会坏。不能讲一辈子，就到他吃完为止，他的一辈子吃完为止这样。所以你要是记得住说啊，其实黑木耳它是孤僻的，就是很爱暴露的暴露狂的话，你就会联想到我的故事。我是用这种情节讲这些事情。但是老师我不懂你说如果我们在冰这个黑木耳，当然是买这种新鲜的，现在好多新鲜的黑木耳嘛。我希望建议大家买新鲜的，然后呢买回来立刻把它从塑胶袋拿出来，用一个铁盘上面放一个网架铺平，就冰在冰箱哦。对，然后你随时譬如说给它翻翻身什么的。老师，那我不懂，如果黑木耳这样它不会干掉吗？它会干掉，它就会像你外面买的干木耳一样。可是那个干木耳是我们自己干燥的。好，你不用怕。现在不是食安问题，又什么一大堆什么红有的没的，我完全没办法接受那种。我们会怕，可是你要是你知道说这个东西是我自己干燥的，你会不会怕？不会，因为这个食材你看得到它，你买它的时候是你知道它是新鲜的，甚至于现在有些是有机的，它一买下来是1斤嘛，一盒。有时候像我讲真的，像我现在我跟我先生才2个人，我们的食量不大的话。我不能跟那个店那个超市讲说我不要1斤，他就给你一盒是1斤，你怎么办？你吃不完，你是不是放到冰箱里面会坏掉？会哦，一盒我们外面买好的有机的黑木耳，买回来以后你放冰箱，你不管它，你纸盒子放冰箱，大概5天不到它就软烂了，就会黏黏的哦。我很少买黑木耳，通常买一次的量嘛，但是我有一次就可能多买没煮完，我就想塑胶袋包起来就丢冰箱啊。对，过没几天拿出来黏黏稠稠的那就坏掉，就损失钱了。对，就那个这就不是你的财宝。可是你要想，反正我吃不完，我就是准备一个方盒子嘛，就是让它裸身这样。你不一定要铁的嘛，你可以，我们有些像保鲜盒，可能盖子你不要放进去，你就是直接把它撒在那个保鲜盒里面，不要盖子，就直接给它这样子裸，就是直接这样子暴露在冰箱冷藏上面。然后没事，隔个1天2天都没关系，反正你没事你就把它翻个身，那没事把它翻个身，大概7天它就变成木耳干。那这样子的话，你就那个木耳就变成缩水了嘛，缩水你再把它放到冰箱，我还是建议大家放冰箱里面一个盒子里面就可以了。那这个时候你的木耳就可以放得很久，不会坏。那这样的话才是变成我们的财宝嘛，因为你的钱就是锁在冰箱里面嘛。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如果你买到很好的这种新鲜的黑木耳，当然一次吃完最好，没吃完呢，你可以用这种方式放在冰箱干燥，变成干巴巴的时候放在保鲜盒里面冰起来。对，或者纸盒子什么都可以，或塑胶袋也可以。假如说你不怕它碎掉，它塑胶袋也可以。所以用这种方法的话，我们就敢买。因为只是一个动作，就是放进去，我没有要大家说什么干燥机什么通通都不要，你就是只是把它暴露在冰箱上面。所以很多人不知道，以为说是绑在塑胶袋里面。其实我要讲是说，因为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知道说，其实每一种食物蔬菜它其实是有生命的，有情绪的。
哈。你要是说你懂他的情绪，懂他的那种感觉的话，你跟他好好的相处，他真的会回馈我们，比方说会回馈我们健康这样子，会至少不会漏财嘛，不会失去他嘛。所以我觉得是我会想要推荐像黑木耳，大家就知道，就我们年纪大的，不是说年纪大，它就是好食物嘛，不管你搭什么东西都可以有，甚至有的时候会打，我这本书上有讲说教那个黑木耳露有没有，就是把它打成汁啊什么的，那个我觉得那个都是对我们身体有健康的帮助嘛，所以可以试试看。所以呢，我觉得从上一本书我把冰箱变财库，到老师最新出版的这一本书冰箱小财宝钱滚钱哦，其实我本来也不是很懂，原来这样我就懂了。如果我们善用每一个食材，了解它的特性以及保存方式，对，你就不会常常冰箱在整理的时候丢到一大堆食材耶。对，所以我们每一种食材都有它的。我列举的这个30种左右，它都是还有它的个性，哈，他是什么样个性的人，就不能讲他是什么样个性的，我都讲他叫做蔬菜界，就是食物界，我们是人界哈，我们是人类界，它是属于蔬菜界。那蔬菜界有蔬菜界的规矩啊，比方说，我就会讲说，其实他就是负有个使命，他的使命就是要给我们人类健康，所以他其实很委屈，是因为长大他最壮年的时候，他没办法终老在他的田地里面哈。对不对？他要被人家挖起来，好回到我们的人类界，提供给我们，所以他很辛苦，那么牺牲自己，有没有？所以我们是不是要在把它放冰箱之前，因为他最终的地方就是冰箱嘛，是不是要好好的善待他？所以了解他个性的话，他真的会回馈这样子。丁丁哦，自己在看这一本书哦，而且呢，老师先列举了30种食材啊，30种蔬菜水果各种哦，一个保存方式。如果你懂了，比如说你买了，比如说在盛产期你买，你也不怕买，不怕，对，不怕买不算。我们买到盛产期的东西的话，是对我们身体最有帮助，是最健康的。很多人不知道说什么叫做盛产期的蔬菜哈。我刚刚有在跟丁丁分享说，打比方说，我们现在这个季节，大概大陆妹目前应该是还算盛产，应该算盛产。那时候在我们家那边的菜市场买，我们买到过1斤10块，好15块。好像有什么好讲的？我要讲是说它是有生命的，我会知道说，今天这个蔬菜它在冬天它是该怎么吃法，那夏天该怎么吃法？那我们怎么样知道它是盛产的？是因为这个大陆妹在现在这个季节，就还没有到夏天太阳很大的季节的时候，我们吃大陆妹的味道是甜的，是没有苦涩味的。好，那叫做盛产。当你吃到大陆妹有稍稍一点点苦涩味的话，那就表示已经过时了，只是我们台湾土地适合它生长，把它长出来。它其实它的生长期是在这一段，所以吃起来是清甜的，而且它的颗粒是大的，而且是不容易坏的。那你要怎么吃到完哈？那是就是我们书上都会有分享这样子，这个就是一个重点啊。你知道有时候我们譬如说在买很多食材哦，就像丁丁啊，因为我自己对做菜很没有概念哦，所以我常常譬如说我们办公室中午啊，如果我们阿菊不在的话，要丁丁来负责煮午餐哦，我常常譬如说4个人要吃多少哦，我有时候都会过量，因为你知道不会拿捏，我觉得煮少很难拿捏，那干脆煮多一点。可是多一点是不是又让别人吃剩菜又不好意思？对。但是如果说丁丁了解了这些菜的属性，我就可以知道说啊，这个菜不要煮那么多，我可以留一半，那我怎么保存它？对，不就明天可以省下菜钱了吗？对，是用这种方法，你敢买？因为我们不会希望大家每天就菜市场半日游，因为我跟你讲，半日游其实就在耗菜。我明明好，今天我可能只想买1块豆腐，可是1块豆腐会在最后买到。菜市场的吸引力有多大哈？然后你买回去，最主要是买回去没有人吃得完，吃不完是不是浪费掉？好，没关系，今天我们菜市场游回来了，买了一堆我们没有想到预期的菜，可是用这种方法，用我书上我们有前面有一个我把冰箱变财库，一个就是便利包的做法，然后现在有解析说这个菜哈，它要怎么处理的哈，那敢买你就可以吃到结束哈，就像丁丁讲，我只要一半，那下一半我可能我自己一个人吃，我怎么吃它，我怎么弄它，到结束都几乎一片叶子，所以你买回来的叶子是坏的，一片叶子都不会被浪费掉。你了解它的个性，因为很多菜的个性完全就不一样的做处理法，
对，所以呢，我觉得杨老师连续出了这2本书哦，第一本是去年出版《我把冰箱变财库》哦，第2本是从各种食材的属性做出发，冰箱小财宝钱滚钱啊！我觉得这个都像工具书它其实是工具书，只是说我用比较轻松的态度，有没有轻松的口吻去讲述它？对。丁丁就马上翻到最新这一本书的第124页新香料篇。最近不是因为苏丹红的事情大家很多这个新香料都很害怕。老师，像你平常啊会自己在家里做什么新香料干燥的吗？台湾的新香料要是说像不是夏天的话，它几乎都价钱是平价，可是因为新香料它的使用其实没有那么多。冰箱因为我冰箱有个冷冻柜，我会有一个小格子就是全部都是放新香料，大概在就是说只要快结束的时候快没有我才会买进来，所以我常常会买到像现在开始葱开始要便宜了嘛假如说不是3星葱的话，一把其实好大一把，将近1公斤哦，不是1台斤，差不多才不到50-60块，那个时候我就会陆续买进来。所以买进来以后，我可能会依照我各种方式去处理它，可能我会切断，可能我会把它切成末，可能我会把绿色的葱绿的部分，因为很多以前我不知道丁丁你记不记得以前我们去买菜，那老板就会把绿色部分切掉，其实那个绿色部分我们要保留下，因为它是我们的 B 群最好 B12 最好的一个来源嘛，所以我会这个时候会把那个绿色的，要不然就是做成葱油饼就是葱就是煎就是蛋饼的一个饼皮，又用葱绿来做它，葱绿当水。那有时候我可以把它弄起来当卤汁。我的书上都有讲，甚至像现在很苏丹红这些事件的话，其实辣椒我因为我不敢吃辣，讲的不多，好，大家就知道说，这为什么没有？因为自己不太吃辣。对，可是我要讲，假如说苏丹红事件你怕的话，你辣椒其实你要像什么？像我们的黑木耳一样。或者是像我们的香菇，我们里面有讲香菇的方法，像我们的香菇那样子把它挂起来晒的，就是绑起来洗干净绑起来，就把它放在阳台上晒它变成辣椒干，你再把它弄碎，它就是可以当我们的辣椒粉这样子。那这种方法呢，你就不用担心说外面的什么苏丹红什么有的没的那种事件。所以这种方法，可是辣椒我们有时候有一段时间是很贵的，有便宜的时候你就可以大量买，然后就像当装饰品一样，就是打一个活结，一个个把它绑起来挂起来。那这样子的话就 OK 了。所以用怎么讲新鲜的食材让我们做变化。可是你要是这个方法你不懂的话，那你就浪费掉了。真的，像丁丁在没有认识杨老师之前因为我常说我对这个厨房的事情大小事都没有概念，我现在才发现对耶，我要借由这2本书好好的来做练习耶。是，我觉得这2本书因为它是相连在一起的，我们可以试试看我很多那个脸书的朋友，他说他因为看了我的书，他觉得哇增进很多，觉得帮助很大，他就敢买菜。他今天要是买的是新鲜的食材，他的健康就被保住了。所以我蛮推荐这个2本书的。当然丁丁也极力推荐就像最近当丁丁迈入60岁之后，我就一直在想说我们以后现在独居嘛，我丁丁也独居，对，现在大家都在想，如果你一个人独居，那很多人退休以后常觉得没事做，对，孤单寂寞冷。其实我觉得你可以想很多事情。对，第一件事情先料理自己的3餐。对，我觉得因为健康是从吃出来的嘛，很多人说干嘛外面卖一个便当才几十块，那或者你吃到的有苏丹红的有什么你不知道。可是像我们这样就是用简单的方式，我不要大家变大厨，还是一样，你假如想吃很复杂的菜没关系，你就到外面吃1-2餐，可是回到家好好的料理自己，从早餐开始，中餐晚餐，用最简单的方式，健康慢慢会被找出来真的你会觉得说我这样子活过来会活得越来越开心，不是那种好像我很委屈的方法。可是你要是用好的食材有差，所以用我们的保存法，一次买回1个礼拜或者10天的菜，好好的保存，你就可以轻松10天，这样可以试试看，它会让我们变健康的小财宝。所以呢，今天来跟我们聊天的杨贤妍老师呢，他出了有关冰箱的第2本书，幸福文化出版《冰箱小财宝钱滚钱》跟上一本书一样，我把冰箱变财库，其实都是一本工具书。那么这本书还没有聊完杨老师，我们就下次见。下次见哦。收听的节目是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丁。
丁美伦。今天是3月19号礼拜二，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就在下个礼拜四3月28号我们要举办苗栗一日游。这一次呢，早上我们要先去欣赏已经到了末期的苗栗环保公园的爆仗花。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去吃一个特别的餐点，这个餐点我们过去吃过，要去吃嘉宾楼兵哥的秋楼菜他们最有名的很多菜呢都非常的好吃，其中呢这个龙虾三明治我们照选一次可以吃3个，那他们里面那种经典的客家菜都非常的好吃那吃完饭后呢，我们就要到明德水库的日新岛走一走，接下来我们就要返回北上。那很多人说丁丁行程就这样，其实我们的一日游诉求重点都是比较轻松的所以如果你想参加我们一日游，我们还有几个位置另外我们国外旅游的部分，4月28号我们要去黑布利山5日游，剩下最后3个位置。另外5月14号我们要去纽西兰12日游，洽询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聊到这里我们要休息一下，待会见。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3月19号礼拜二，每一个礼拜二节目的第2阶段，丁丁都会邀请到我们的保健食品工程师的冠伟老师来跟大家聊很多，从原物料谈到我们对很多保健食品补充的概念，以及你到底要怎么挑选不过丁丁最近接到很多听众朋友的电话，都说丁丁你在节目当中讲说你们要团购高浓度的鱼油，那这个概念是什么？我就跟他说，大哥我还真的很不好意思，因为我们从民国107年开始，冠伟老师针对如何选对 Omega-3 DHA 跟 EPA 鱼油的概念，其实我们播了几十集的节目很多人一路听下来就知道当我要吃鱼油的时候我要怎么选择。可是因为这个听众朋友是去年才加入我们收听的行列，所以他基本上没有听到这一段他就跟我说，丁丁那你改天可以重播吗？我说好吧。过去谈到如何慎选鱼油，谈到了鱼油呢，有一个阿姨就打电话给我，她说她吃的鱼油呢都是女儿从美国买回来的。她说丁丁有啦，我有听到你跟冠伟老师谈到了这个鱼油里面要如何看 DHA 跟 EPA她那一天就跟我说我吃了这一个你们说你们的浓度90%，我这个浓度好像是95我说真的这么厉害，你可不可以告诉我？结果搞了半天是他为什么会算出来95，是因为他那一颗是2000毫克，他只用1000毫克去算，所以怎么样算出来浓度就很高。我说阿姨不对你是要以2000毫克去计算这一颗鱼油2000毫克里面，为什么它全部都不是 DHA 跟 EPA 呢？那一天那个阿姨跟我有一个很大的讨论她说那如果不是，那它到底是什么呢？虽然我们即将要重播我们冠伟老师谈到有关高浓度鱼油 Omega-3 的慎选概念但是我们今天要请冠伟先来做几分钟的回答冠伟早安。各位听众早安，丁丁早安。冠伟，这个问题丁丁经常被问到，因为我们上次有谈到说大家如果要补充钙其实有各种不同钙的剂型嘛，那你要补充哪一种钙，还要有个复方的概念，增加它的吸收率嘛。所以很多人就说原来我吃了这一颗钙，或者我吃了这一颗鱼油里面是什么东西，并不是这一颗鱼油2000毫克全部都是鱼油所以那个阿姨就一直问我说，那丁丁你可不可以告诉我，如果我吃了我女儿从美国买回来这个鱼油的浓度只有30%，那它70%是什么？我说阿姨你不应该问我，你应该问你因为你应该看你这个盒子的标示这个就是我们长久以来在教导各位听众如何去辨别我们手上的保健品里面的成分。当然第一个我们就是要懂得怎么样去看它的营养标示。那营养标示呢，如果是以我们国内的法规来说的话，它大部分在营养标示里面呢，它会写的是每日的剂量，比如说它的鱼油的含量是多少，或是它的钙
钙离子的含量是多少，那这个是每日的剂量。可是你要注意看的是，它上面呢，它可能会写每日几粒，每日2粒。那这样子的话呢，它的这个营养标示可能就是2粒加总起来的剂量了。这个我们不管，我们现在就先知道说，它的这个营养标示呢，在我们国内呢，它是以每日的建议剂量来标的。那这个每日的建议剂量，我们刚刚讲到第一个是钙片啊，钙片的话，卫福部给我们每日的那个建议的量啊，是成年人是每天要1000毫克。那这1000毫克呢，它指的是矿物质钙离子。好，那因为钙离子的来源，它存在于各种不同的原物料的来源，有可能是存在于碳酸钙，存在于这个乳酸钙，存在于海藻钙，存在于什么钙。我们接下来就是要看哦，有时候呢，你今天手上的保健品，它可能说我们这个每一粒的这个钙啊，1000毫克，但是呢，它虽然是写1000毫克哦，但是呢，你还要去看一下它的那个营养标示里面的这个钙离子的含量，因为呢，钙离子在钙质的来源里面，它的含量是有高有低的。比如说最常见的碳酸钙，碳酸钙呢，它的钙离子含量可能就达到40%。再第二个例子是，你常常去骨科医生那边，他开给你的柠檬酸钙，它的吸收率比较高，但是相对它的钙离子的含量大概就只有17%而已。17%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今天呢这颗钙片呢，它的定剂，他说它是1000毫克的钙片，那17% 呢，就表示呢它里面就是170毫克的钙离子，他就会把这个170毫克，他如果建议你每天吃2粒的话，那它的营养标示那边呢，钙离子它应该就是写多少？340毫克。我们要看我们是不是吃的就是这个钙片，是不是补充到足够的钙离子呢？首先我们当然就是我们先了解，我们每天卫福部建议我们的是1000毫克的钙离子，不是钙片是钙离子。好，所以你今天如果是吃碳酸钙，碳酸钙一颗是1000毫克，40%的钙离子，等于你一颗就吃到400毫克的钙离子。那这个厂商呢，他如果在上面他是建议你一天吃2颗，那等于你吃了这2颗呢，你就吃到800毫克的钙离子了。那于是呢，他就会在营养标示这边就会每日的剂量嘛，每2粒，他就下面就会写800毫克的钙离子，而不是写2000啊。这个就是我们教大家辨别的方式。然后我们回过头来讲，就是说我们之前有说过哦，政府呢，它对于我们国人的一般的饮食状况的调查，我们国人呢平均每天呢大概只有摄取到60%的钙离子，从我们3餐的饮食当中啊。那这个当然有涉及到，比如说可能是我们的营养不均衡，还有可能是因为现在的环境污染的问题，造成现在的食物它的营养素没有过去那么的充足，所以造成我们现在呢每日3餐饮食本来一天建议是1000毫克，平均统计下来，我们国人呢大概都只有摄取到600毫克，也就是说你大概少了400。那这400的部分呢，就是呢我们可能呢就可以从这个保健食品里面去把它得到补充。好，那400毫克的钙离子不足的部分呢，假设说我们之前说到那个碳酸钙，我们刚刚前面讲这个例子，你今天是一个1000毫克的钙片，那1000毫克的钙片呢，如果它是钙离子的含量是40%，那这样子的钙片呢，你吃一颗就是400毫克，就刚好补足你不足的部分了。只是呢，这个碳酸钙我们也有讲过说它这个是吸收率会比较差，好，所以它的这个含量虽然是有400毫克，可是呢你还要再算一下它的吸收率。那当然吸收率不是只有碳酸钙它本身的问题，还有就是我们个人体质的生物利用率的问题。年长者呢，他的这个生物利用率会比较低。我们说过，到60岁的时候，可能你的对于这个钙离子的吸收率只剩下17%而已。那在成长过程，青少年呢，当然他们的吸收率会比较高，所以你就可能就依照你个人的状况，再适度的调整，可能再稍微摄取多一点点，或者摄取少一点点这样子。那至于呢，第二个讲到就是说这个鱼油。这个阿姨问到丁丁说2000毫克为什么丁丁也要算出来它的浓度只有 30%？ 那如果只有 30%， 那其他的 70% 是什么东西？这个呢就是鱼油我们可能就是要再重新再了解一下，就是说这个鱼体里面我们把它提取出来这个鱼油，其实呢它里面是有
各种不同的油脂，饱和脂肪、不饱和脂肪，饱和脂肪以外的不饱和脂肪是我们比较会去讨论的啦。它的饱和脂肪大概占 28%， 然后再来呢，不饱和脂肪的部分有 Omega 3、Omega 6、Omega 9。那 Omega 3、6、9里面呢，又分成多元跟单元不饱和。单元不饱和就是 Omega 9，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就是 Omega 3跟 Omega 6。那讲这么多，当然我们还是要知道，我们到底是要摄取什么东西。我们的重点是在里面的 Omega 3，Omega 3是里面的多元不饱和脂肪酸，也是所谓的必需脂肪酸。什么叫做必需？必须的意思就是我们身体没有办法自己合成制造的脂肪酸。那其他你刚刚听到的阿里阿扎的 Omega 6、Omega 9饱和脂肪，那些就相对的没有那么重要，因为呢，你很容易的从一般的食物摄取到的油脂，你的身体里面可以去合成它的，我们都叫做非必需脂肪酸。那至于说 Omega 6，虽然它也是必需脂肪酸，我们身体没办法合成，但是你三餐吃到的食物里面90%里面都含有 Omega 6，这个就不是你保健食品摄取的重点了。所以保健食品里面摄取的鱼油，它最重要的核心的营养素就是 Omega 3。Omega 3呢，当你从这个鱼体里面的鱼油把它抽取出来的时候呢，就会发现Omega 3里面呢，它占多少的比例？大概就是 30%。好，所以你说 70% 是什么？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啦，其他那些呢非必须的 Omega 6、Omega 9饱和脂肪，那个不是我们真正要摄取的重点的，那个就是其他的 70%。30% 才是我们要的。为什么我们常常会去提这个浓度的问题？是因为呢，早期这个鱼油把它提取出来之后，它确实我们要吃的 Omega 3只有 30%。可是呢，我们都知道 Omega 3在我们的体内是帮助什么？帮助我们的体内做一个消炎的作用。消炎，当你体内有各种器官在发炎的时候呢，需要消炎的时候 Omega 3它可以帮得上忙。另外一个相对的是 Omega 6，Omega 6它同样是鱼油里面的一种油脂。那这种 Omega 6在我们的体内呢，它会转换成一种前列腺素，它会促进发炎。促进发炎其实不是不好，它促进发炎是什么意思？它是在帮助我们的免疫系统，帮助我们免疫系统去攻击外来的细菌病毒。发炎本身是身体的一种防卫机制，可是就怕什么？过度发炎，一发不可收拾，发炎了之后停不下来，会去影响到其他周边正常的细胞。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身体的另外一个机制就是一个消炎机制。那这个消炎机制呢，它需要什么？它需要我们去摄取一些 Omega 3才能来帮助我们体内达到一个消炎的作用。所以发炎是帮助我们抵御外来的病毒，消炎是帮助我们正常的机体细胞可以不受这个免疫细胞的攻击影响。所以呢，我们体内正常 Omega 6跟 Omega 3的油脂比较健康的状态呢，应该是1:1到1:4，就是说 Omega 6可以4，可以稍微多一点，1:1到1:4，这样子是最好的状况。可是大部分现在的人的饮食造成这个我们体内的油脂的不平衡， Omega 6跟 Omega 3呢，大概都已经 Omega 6过高了，变成是1:20甚至到1:30啊。Omega 6过高的情况呢，会造成我们体内很容易去促进这个免疫反应，就是所谓的发炎啊。这个就中医来讲的话是什么？上火，西医讲的发炎。所以你想想看，你有没有吃过那个花生啊？花生里面的油脂是什么？里面都是 Omega 6。花生也是我最爱吃的东西，但是每次吃了这种花生就马上冒痘痘，马上整个火气就上来，口干舌燥了，这种会比较燥。我们台语说较舌，这种东西呢，就是它的 Omega 6的含量油脂比较高，所以啊，我们才要去吃这个 Omega 3来平衡它。那以前的技术从这个鱼油里面鱼油提取出来，它里面的 Omega 3就只有 30%。那因为 Omega 6也含在里面啊， Omega 6呢，它是一个促进发炎， Omega 3是消炎，结果两者会相互抵消，所以我们常常讲说
以前的鱼油你吃到后来变成都吃，你丁丁常常说吃辛酸的，为什么说吃辛酸呢？你也不能说完全都没有益处，你补充到营养，补充到热量，但是就保健的这个目的来说，你却没有达到，因为本来是应该要平衡体内的 Omega 3跟 Omega 6，因为 Omega 6过高，造成我们体内大多数的人都是处于一个长期慢性发炎的状态，发炎到最后就是会引发成癌症嘛。你这个长期慢性发炎，你就是以这个饮食的调理来说，你就是尽量摄取 Omega 3，让体内平衡。结果你今天如果吃了这个鱼油，同时让你摄取3跟6，那是不是相互抵消了？相互抵消之后，变成你就没有办法达到你摄取这个 Omega 3的目的。所以后来啊，一些保健品、保健的这个大厂，他们就开始研发一些技术，比如说呢，像美国他们用这种蒸馏法啊，像这个德国他们用这种超临界萃取法来呢，把这个鱼油里面啊，本来它只有30%的 Omega 3，它把它提取出来，然后呢，把这个浓度慢慢拉高，拉到50%、70%，甚至呢到达80%以上，就是所谓的药品级的原料了。80%以上可以拿来做药，而且呢，现在世界各国所开发出来的各种降血脂的药，许多都是单纯一个单一成分，就是高浓度的 Omega 3，它的浓度在80%以上。甚至我们之前也有讲过，我们中国医药大学的苏冠斌教授，他在世界发表的这些论文啊，还有他的研究成果，证明说这个 Omega 3，它呢对于治愈这个早期的忧郁症、失智症等等，对于我们现在的一些西医的用药来讲的话呢，其实他们的效果是不相上下，而且没有任何的副作用。一再的告诉大家，就是说你今天如果是选用鱼油的话，你一定要知道一下你所选用的这个鱼油，它的 Omega 3的占的比例啊，至少了50%以上，这样你比较能够达到你想要的效果。所以刚才我们的保健食品工程师冠伟老师很清楚的回答了这个阿姨的问题，就是如果你吃这一颗鱼油，它的 Omega 3、DHA 跟 EPA 的浓度只有30%，那么70又是什么呢？不过丁丁也是属于一个比较鸡婆的人我跟另外一个大姐在聊的时候，我们是谈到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她说丁丁我都补充高浓度 Omega 3的鱼油，但是我在细聊，在日常生活当中，因为最近我们不是在团购橄榄油跟红酒醋吗？那我就问他说，你都吃什么油啊？你的日常生活当中的用油？他说有啊，我们叫做吃葵花油啊、葡萄籽油、花生油、猪油、鸡油所以我就跟他说，大姐，如果你要用猪油、鸡油，我没意见。但是如果你吃那么多的葡萄籽油、葵花籽油、花生油这些都是 Omega 6，会让你不断身体的发炎呢。那你身体吃了这些食用油，充满了 Omega 6，那你又说没关系我吃了这个 Omega 3高浓度的鱼油，这个不是又抵消了吗？所以呢，你今天在使用这个保健品，我们常常讲保健品是一个辅助的工具，最好就是建议大家先从调整自己日常的饮食习惯开始。比如说你平常常用的油都是用一些 Omega 6含量比较高的这样子的油脂的话，那我就会建议你先从这方面下手，把这样子的油脂呢，把它换成 Omega 6比较低的 Omega 3比较高的像这个紫苏油这个就是亚麻籽油这种的，它的这种Omega 3的含量高的，你先从这个生活习惯调整开始，之后你再去做这个保健食品的补充，这样才会比较有实际的效益。不然的话，真的是两相抵消之下反而你这个吃的这个保健品真的是没有办法达到它任何的效果。谈到了我们要如何选择保健食品当然其实有一些人就跟我说，丁丁有我都有吃什么高浓度的鱼油啦，我有吃海藻钙啦，我有吃什么什么，但是到底要吃多少我是要按照它的这一个包装盒外面不是都有个建议量吗？我到底要吃多少？可是刚才我们谈到说，如果你要补钙，除了你要选对剂型之外，选择好，我们对于补充钙的需求量要比较多所以
这个时候比较需求量比较多，是要多吃呢，还是说我们要怎么样来选择？因为很多人又有个迷思，我可能有这个结石的体质，我钙不能多吃啊，多吃了以后我结石怎么办？所以冠伟老师是不是给我们一个建议？没有错，一些比较年纪大的朋友呢，他可能会认为说，我可能已经有一点骨质疏松的问题了，所以我是不是要多补充一点？如果建议剂量是写每日2粒，那我是不是要吃到3颗？那再来就是说，因为我本身的年纪的关系，好，我们刚刚前面讲说可能是骨松的关系，再来呢就是说我的年纪的关系呢，我的吸收率比较差，我去多吃一点，那这样是不是有帮助？就这个问题来讲呢，我还是比较建议说，大家以运动来提高吸收率，这样子的方面来着手会比较好，而不要对于这个钙片去擅自去增加它的摄取量。因为它如果是建议你每天吃2粒的话呢，好，我相信这2粒对你来说应该是足够的。重点是你本身的吸收率如果没有提高的话，你吃的再多，那你身体也是要把它代谢掉，反而会成为你身上的负担。所以呢，要怎么提高你对于这个钙的吸收率？我们过去在节目里面也有一再的告诉大家，去多做一些负重的运动。一般的老人呢，比较做的运动呢，都是一些比较有氧类的，或是拉筋啊，活动筋骨这样子的。但是呢，对于这个肌肉方面的阻力训练比较少，所以就是说要多一些负重。以前我们在那个课堂上有教过大家去靠着贴着墙壁，背贴着墙壁半蹲，好，去取代那种比较激烈的深蹲因为年纪大的人可能没有办法深蹲，好，你就靠着墙壁，然后大腿微弯，好，你这样贴着墙壁半蹲看电视，这样也是一种负重的运动，而且它可以运动到你的核心跟你的大腿，这个是我们大肌群所在的地方，算是一个很有效率的负重运动。你经由这样子的负重运动呢，我们的身体自然就会知道说需要什么，需要支撑，需要去吸收一些蛋白质来建构这个肌肉组织，来建构我们的这个硬骨，好，我们的骨头，所以呢，它就会提高这个钙离子、钙跟磷的吸收率，好，甚至还有这个胶原蛋白的吸收的制造合成在体内也会增加，因为我们的硬骨里面粘合剂是胶原蛋白，然后呢，再把这个钙跟磷的这些矿物质把它放进去，好，才会达到它的坚硬跟韧性嘛。所以这个我们身体，你必须要让它知道说你需要的时候，它才会提高吸收率。这个时候呢，你所吃到的，即使你是按照它的剂量，1天2颗，好，这个是保健品，假设这是保健品上面的指示剂量，那你照它的指示剂量来吃，我相信是绝对是足够的。你不要认为说我今天好像是那个骨密度比较低，那别人吃2颗，我是不是吃3颗4颗？好，不要这样子，因为这样子可能还会造成你身体的负担。谈到了我们保健食品也许它是一颗一颗的，很多人其实除了看我们盒子外面这个包装知道它里面的成分之外还要考虑我到底要吃多少。不过谈到了有关保健食品的补充就有个大哥跟我说，丁丁，那如果我要让身体不要一直发炎，我吃这个高浓度的 Omega-3 鱼油呢，我是不是多吃比较好啊？那因为刚才冠伟老师有谈到说，你在补充钙的时候，除了选对剂型之外你还要配合最基本的负重运动这个相辅相成，效果会更好。所以你不见得要多吃，只要按照这个规定的剂量就可以。但是如果谈到鱼油呢，因为这个大哥说他每天处于高压的状态然后他就觉得他火气很大，他说这个是不是在发炎啊？我说这个能够画上等号吗？火气大跟上火，其实呢，这个可能我们要请一位中医师来好好的讲这个2个这个词当中的区别在哪里但是就我浅薄的认知确实我们所讲的上火，其实真的是就是我们西医讲的体内发炎的状况比较在发炎的状况的时候呢，我们确实就是会身体有很多的那个器官长期慢性的发炎会让它受损，然后尤其是像我们的血管发炎，或是说我们的这个肝脏在发炎等等的这些问题，你如果说是这样子的状况下，今天所推荐的这种鱼油
高浓度的，可能呢你可以问一下药师或是你的医师，那是不是呢，如果这个每日建议剂量是这样子的话，那你个人是不是可以多吃1颗或是多吃2颗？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今天就这个鱼油如果是以保健品来说的话，纵使是高浓度的，通常它的建议剂量每天呢就是1000毫克左右，如果每一颗小胶囊是500毫克的话，那它就是叫你一天吃2颗，那这样子的话就够了。可是呢，如果你本身呢是比较有特殊需求的，可能会吃多一点，那多吃一点的话呢，它就会变成什么？这个 90% 的鱼油，它如果剂量高的话，它就等同于是药品了。药品的时候呢，这种药品剂量通常是3000到4000毫克，3000到4000毫克，它可以让体内帮助消炎，它可以让体内的这个血脂、三酸甘油酯、胆固醇等快速的下降。可是当你要用这样子高剂量去做这种类似像治疗性的这样子的动作的时候，你可能就要去询问你的医师或是药师你适不适合做这样子的食用方式，把这个剂量稍微拉高，那这样子会比较安全一点。那如果只是我们一般的保养的话呢，还是建议就是说你就是每天1000毫克1000毫克1000毫克这样子，因为呢它到了 90% 这样子的浓度它确实已经有疗效了。所以如果你已经是长期稳定的这样子一个疗程，可能3-4个月下来，通常这些问题像一些高血脂的问题，它还是会慢慢的得到改善甚至呢像有一些人他本身有忧郁症啦或是一些其他的问题，或是说眼睛循环不好的问题，这个我们也讲过，跟这个 EPA 都有相关所以我还是建议就是说大家先从包装盒上面的指示剂量先按照它这个剂量来使用。那如果你认为说你真的有特殊需求的，你再去问药师或是您的医师。这个就是我们特别邀请到保健食品工程师冠伟就很多保健食品原物料的补充概念来跟大家做详细的说明冠伟，我们就下次见了。 OK， 拜拜拜拜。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3月19号礼拜二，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1年1度从意大利托斯卡尼直接原装原瓶进来的橄榄油跟红酒醋呢，目前正在接受您的团购登记当中但是因为战争的关系船运走了另外一条航线，所以3月底4月初才会来到台湾只是很抱歉的是，我们今年会涨价，洽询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今天的医疗资讯要跟您分享，联合报健康版3月11号谈到一个什么话题呢？那么这篇报道是来自联合报记者廖静清的一个报道。如果你经常不停的清喉咙，小心喉部提早退化。喉咙痒，感觉有痰，常使劲咳出异物感，但是越用力清喉咙，反而觉得紧绷不舒服，甚至会伤到声带。时时乐语言治疗所的所长王雪佩表示，喉咙的结构非常的精细，负责呼吸、发声跟吞咽。清喉咙的动作会造成软骨跟声带很大的负担，久了很可能会失声。40岁之后呢，喉部的肌肉会开始逐渐的退化，但因为日常讲话、饮食还没有太大的影响，所以一般人并不觉得身体有什么异状。到了50-60岁的时候，呛咳的频率逐渐的增加，才会意识到自己有吞咽障碍的问题。王雪佩表示，喉咙力应及早训练，防止老后经常会呛到，进而导致呼吸道发炎的症状，甚至变成吸入性肺炎。喉咙会伤害声带之外，也是让喉咙提早退化的原因之一。咳嗽是极度用力的动作，虽然可以暂时缓解干痒的症状，但是咳久了会让我们的声带紧绷受伤，声音产生变化。
包括了音调跟音质的改变、耐受度的降低，没有办法控制大小声等。例如，男性的音调变高，女性则变为低沉。一般人呢，其实很明显就听得出来。想要预防喉咙老化，先从日常保养做起哦。王雪佩院长强调，最佳的预防之道是什么呢？就是多喝水，让我们的声带保持滋润，尽量不要大声的说话。如果是需要长时间讲话的教师、客服人员，可以每半个小时稍微休息，喝一口水，以减轻喉部肌肉的压力。询问吃喉糖有帮助吗？其实只有短暂的凉爽效果，吃多了要小心血糖会上升。另外，大声说话、错误的发声方式，容易增加喉部的异物感。医师建议大家应该采用腹部发声的方式，也就是从所谓的丹田发力，让气流共鸣的位置在嘴巴。说话的时候，保持肩膀放松，运用臀部肌肉下拉的力量，是锻炼核心肌群，因此减少伤害喉咙的机会。如果是声带受伤发炎了，还继续拼命用力说话，最后恐怕会变成长茧倒嗓的状况。如果你喉咙有任何的不舒服，这个时候应该要避免吃辛辣、含有咖啡因的刺激性食物，多摄取水分来滋润我们的喉咙，更要有充足的睡眠，让声音恢复。如果声音异常或者紧绷不舒服，要先到耳鼻喉科检查是否为鼻涕倒流、慢性咽喉炎、胃食道逆流所引起的。如果排除疾病的因素之后呢，可以请复健科医师、语言治疗师评估喉咙肌肉的力量，做进一步的课程训练。还要跟您讲3招锻炼喉咙力量的方法。第一个，发出一的声音，尽量拉长，逾15秒为标准哦，也就是你喊一，然后呢都不要停哦，以15秒为一个标准，经常的做练习。第二个，发出磨的声音，保持气息跟声音的均匀度。磨。3个，练习哆来咪发嗦的音阶，控制高低音哦。我觉得这3个方式倒是可以来练练看呢。以前丁丁也不知道说，原来可以来锻炼我们喉咙的力量。第一个音是什么呢？一，你就是喊一，尽量一次为15秒一个标准。第二个音是磨的声音。第3个方式是练习哆来咪发嗦。今天跟大家聊到这个概念呢，是来自联合报健康版廖静清记者的报道啊。如果你不断的清喉咙，小心喉部提早老化。要练习轻声细语，因为说话如果过度的用力，容易造成咳嗽、喉咙痒啊。所以呢，要及早训练喉咙力，避免呛咳成肺炎。提供您作为参考。